Hello，大家好，欢迎回到来必须知道，我是 Justin。OK， 这样好了。由于呢，经过了上一集就提起，这个 define 的这一整个一些基本的概念，然后呢，也因为你对这一个领域有非常的大的兴趣，然后接下来呢，就会有好几集的这一个联系到这一个define 的这个课题，都会在接下来的影片呢跟大家一一分享。OK， 这样好了。所以呢，在这一个接下来的这几集里面呢，分享的内容呢都跑不掉，都会跟 define 有关系。然后最重要的地方就是会提到，比如说平时如果我们在 define 这个领域的话，我们可以用什么样的工具？就好比说什么样的网站。再来的话，就比如说在这么多个选择里面，这么多种define 的平台里面呢，然后它们的差异又是在哪里？然后我们又有什么样的好处跟坏处？除了这样子，也会提起，就在这个 define 里面，它分辨成不同样的领域过后，这样它的这一个所带出来的这一个效果会是什么样 ？OK， 再来也会提起，在不同样的这一些 define 的这种平台里面，它的这一个等级，就比如说，它的这个跟别人呢有最大的差异会是在哪里？好不好？所以讲都会在接下来的这几集里面呢，跟大家分享到这些 define 的资讯哈。OK， 这样好了。所以今天呢，主要呢都会先从最基础开始，先跟大家讲解一下。就好比说市场上有什么样的网站是在 define 里面呢，我们都会拿来运用的。OK， 甚至也会跟大家讲一下呢，将在 define 里面比较会受人关注的5个板块就比如说它5个领域里面，好不好 ？OK， 这样好了哈。所以这一边来讲呢，首先第一样东西，我们所看到的就是说这个网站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第一个网站在这边会建议大家可以运用的呢，就是叫做 define post 的，好不好？这样好了。所以这个网站来讲呢，它算是一个中间人，就会让市场上的人通过一个网站里面可以直接看到很多在不同样的一些 define 的渠道里面所看到的他们的一些，比如说他们的这一个interest 啊，甚至说他们的这一些比较啊，或者是他们有多少的这一个资产在他们的手上。好不好 ？OK， 好比说这边我们就来讲一下哈，这边我们可以看到 total value lock， 然后 in USD 的价值来讲呢，就是说目前来讲在市场上呢有4.73个这个 billion 是在这一个 define 的领域的，就是说这边是把它列入为 lock 啦，或者是换句话说，我们可以把它列入为是所谓的托管。托管就是在这一个define 的领域里面是被托管着的，好不好？这样好了，在下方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这一边呢就会有一些排行榜了。这些排行榜就很明显可以给我们知道大部分的钱是在哪里的。就比如说，第一名的话呢，有1.43个 billion 呢是在美国的。OK， 然后再来就是 compound， 再来就是是一个 synthetic。OK， 甚至还有其他不同样的这些渠道。OK， 然后最重要的地方是，我们可以在这边看到，它把它分成了5大板块，就是所谓的5大领域。OK， 这样坦白说，不只是这5大领域，但是这5大领域呢，是在市场上算是比较热的一些课题或者是比较多人会关注的。OK， 好比说。第一个就是我们所谓的 lending， 就所谓的我们的借贷的模式，就是说我如何通过一个这个区块链的方式或者是通过这个智能合约的方式，再配合这一个去中心化的方式呢，可以在全世界里面进行这种借贷的这一个模式。就比如说今天有人愿意做这个lend， 就比如说我愿意把钱借出来给人，然后也有人想要通过这种去中心化的方式呢，去把这笔钱借出来。OK， 就所谓的 borrow。OK， 所以讲这一边呢，我们可以看到如果在这个借贷这个领域的话呢，市场上比较会时常用到的，就比如说在排行榜里面的。OK， 这样坦白说，就比如说Maker 也好 ，Compound 也好 ，DYDX 或者是诺也好，或者是 Dama 或者是这个 BZ。
X 来讲呢，都有不同样的这一个它的这一个特征，或者是它的好处和坏处的。好不好？再来的话呢，就比如说第二个领域呢，也是近期量来的比较大的，就是我们所谓的 DEX，就是所谓的这个 Decentralized Exchange。OK， 这样好了。其实，在这个加密货币这个领域来讲呢，就是说在 crypto 的领域来讲，其实我们有把它分成比如说比较是中心化的交易所，叫做 Centralized Exchange， 和去中心化的交易所。OK， 像这个去中心化交易所呢，也是可以算是在今年，就比如说在2020年里面呢，是比较受关注的一个模式来的。好比说，就比如说很像Uniswap。OK，Uniswap 呢，的确是在今年里面，突然间就被市场非常的就比如说有很多的用户会选择去用，或者是这个量呢也渐渐的提升起来，好不好 ？OK， 这样好了哈。说今天呢，其实在这影片主要是会先跟大家讲解一些比较表面的，但是呢，后期的接下来的每一集呢，都会深入探讨，比如说这一个Maker 到底是怎么运作的。Compound 到底是怎么运作的，甚至说也会提到Uniswap 本身是怎样去经营的，好不好？再来的话呢，我就继续了。这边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延伸出来的产品，这样延伸出来的产品来讲呢，好比说很像这个Syntactic 本身呢，其实它也是算是一种交易所哦，它其实它本身就是交易所，只是它所延伸出来的一些板块会比较广。OK， 所以讲就变成说，它会成为在这个 DeFi 里面的一些所谓的延伸出来的延伸的这一个板块这样好了，后期呢也会有提到Syntactic 到底它的特征是在哪里，为什么会变成我们所谓的衍生品 ？OK， 除了这样子之外呢，这样最重要的还是什么？还会有牵涉到我们所谓的 payment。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一个支付的这一些管道，好不好 ？OK， 这样好了，再来就是提到的就是 asset 了。asset 呢，其实可以把它变成另外一个讲解的话，可以把它变成是所谓的这个代币化 ，OK， 代币化或者是所谓的 tokenization。OK， 为什么会这么说呢？好比说这一个在 asset 里面的这一个第一名的叫做WBTC。这样全名的话呢，叫做Wrapped Bitcoin。OK， 这样为什么会叫做 Wrapped Bitcoin 呢？其实比特币本身就是一个币嘛，就是所谓的一个加密货币。这样为什么会有这个 WBTC 呢？原因就是说它用了这一个以太坊，就是我们所谓的 Ethereum 的这个chain， 或者是说 Ethereum 的这个 network 的话呢。来进行了一种，就比如说，我可以通过以太坊的渠道 ，OK， 然后也可以进行到这一个比特币的一些操作，或者是比特币的一些买卖 ，OK， 好，相同样的接下来的这一个影片呢 ，OK， 都会有提到到底WBTC 呢到底是拿来做什么的，好不好？就比如说它的用途是什么？好不好 ？OK， 这样好了。所以呢，今天呢，除了这样子给大家讲解一下市场上比较流行的一些领域，就比如说很像 Lending 啊、DEX 啊和 Asset 呢，的确是市场上比较关注的一些DeFi 的一些领域的课题。再来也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比如说在 DeFi Post 里面的话呢，我们也会用到的一些小小的工具，就比如说Lending 的。就我们可以看到一些在市场上，如果我做一些对比，然后我最重要的是什么？我用不同样的这一些币，就好比说稳定币或者是一些其他的加密货币，它带回来的会有什么样的差异 ？OK， 这样好了。这一边呢，如果谈到 lending 的话呢，你就要会很清楚知道到底什么是稳定币，到底什么是除了稳定币的话，我们有一些会把它列入为所谓的加密货币。这样稳定币的意思就好比说，就很像这个USDC， 或者是 USDT， 或者是所谓的我们平时称呼为DAI。
OK， 这样好了，这些呢，我们都会把它列入为稳定币。为什么会叫稳定币呢？原因是因为它们的每一个这样每一个代币呢，都跟这一个美金做对比，就是说每一个代币就等于$1的意思，好不好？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稳定币。像除了这样子之外呢，在这一个借贷的这个领域就是 lending 的这领域来讲，也可以用一些其他的加密货币，好比说以太坊。像以太坊这种呢，就跟这一个DAI 和这一些 USDC、USDT 有什么差别呢？差别就在于说它的币本身呢是有波动的就代表说它有可能会大起，也有可能会大跌甚至说 WBTC 呢也是一个比较有波动的，是属于有波动的一种代币，或者是BAT，OK 也是有波动的。好不好 ？OK， 这样好了哈。除了这样子之外，在这平台呢，我们也可以选择用这个 Earn Income 这一个功能为什么？因为这一边呢会写的比较仔细就好比说今天我选择贷。OK， 贷刚才有提到嘛，是一个稳定币嘛。像如果我这边输入了很像1万1万颗贷的话，就代表$1万的意思然后呢，它这边就会给你知道，你可以通过什么样的这一个渠道 ，OK， 比如说 DYDX， 或者是 Compound， 或者是这个 Maker，OK， 你可以得到这个我们所谓的年化率叫做 APR 的 ，stand for Annual Percentage Rate。好不好？所以这边呢就可以给你知道说，如果我有1万颗贷放在这一些不同样的管道的话呢，我可以得到的这一个年化率，就1年的利息可以来到多少？或者是说我可以选择其他的稳定币，好比说 USDC。OK， 它就会出现了不同样的渠道，或者是不同样的这一个八仙率，好不好？OK， 这样好了所以讲呢，平时在 DeFi POS 来讲呢，其实我们大部分会用到的呢，就是刚才我所显示的东西。OK， 这样好所以今天呢，主要呢是要先给大家知道说，你可以用什么样的网站来看到更多的这一方面的跟这一些借贷有关系的，或者是跟一些其他的这些 DeFi 的渠道有关系的一些资讯。好不好 ？OK， 讲好了所以今天呢，主要呢会分享到这里先，我们在下一集再见。下一集呢就会拆散一个一个，让大家更加的清楚到底DeFi 可以做些什么样的东西，好不好 ？OK， 这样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大家。